呵呵，呵呵，聊的挺丰富啊！来六来1.26，你怎么这么欠的？你怎么这么欠的？万一这个舒舒服服，没领欠的小伙子。我不想听，不想看，你别发了。今天刷的估计是想恋爱的，我不知道为啥。你要不想看见我，你可以把我拉黑了再说。是，改行了，改行修手机了。你们有没有想修手机的啥的？你可以发我，啊，可以给我发私信，咱们在线接那个修手机。咱们在线接这个修手机的啊。就剩一个螺丝幸好不能。我听告白气球不听，闭不成。等我哪天活不下去了，我就开一个修，这是拆还是修？我要换一个屏幕组成。能看见不？我拧螺丝啥的。这个赛道好，不是？看看这个谁家做的，服了。别扯啊！那个叫张东东，他真给你发，你给我发的啥？你给我瞅瞅，发群里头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这怎么这么小？这个世界怎么就这么点点吗？啊，谁的我一天我都能碰见，我就不相信了呢。来，我发群里我瞅瞅。我就不相信这个世界就这么小，我怎么走哪儿都能碰着走哪儿都能碰见认识我的人，你吃个饭也能碰见，啊！我怎么就不信这个世界这么小呢？这咋还修上手机坏了？我爸手机坏了，给他修上。我怎么就这么不信邪呢？没发给我差评，没你发你就对了，个欠灯，欠不良心。不要。
是第一次踩这台机器，把录个教程给你们看一下，然后别到时有些步骤顺序搞错了，你最好就先看一遍教程比较好一点。这里我新买的帽子，主要是嘚瑟我这个帽子。它先搞开，因为它是带中框的，它是连在中框上的，等它拆中框就可以取消。检查好螺丝，全部都拧开上下，下面也要拧开。没有。对，现学现卖。检查好全部配置，螺丝拧出来之后在这里，因为它是中框卡在前框上，它是卡口型的，你只要对好位置卡，因为指甲在这里敲一个，还有。流星街里还传来。我不想看你说话，东东，你闭嘴，我不想看。我不想看，圆润了，胖了。胖了，丢了。这是哪？这哪块？这一块，这一块，这一块，这个放这儿，这儿放这儿。我不想看你说话，我不想看你说一句话，东东，你闭嘴！我不想看你说一句。你停吧，你打住吧，我不想看了。怎么？肉眼可见的丢着，我肉眼可见的污。我肉眼可见的荒的。忙碌了一天的多师傅终于是死心了。老不好吗？卡吗？是因为蓝光的原因吗？这回好点吗？等我看一下。不是。哦，放哪儿去？又成功拿下来一个票。流星街里还传来他让你什么？夜灯能点亮。我都给他换完了，但是他这手要修。这个排线就是你看这里中框上这个车把链扣到这里，这个铁钉一定要取好才可以打开，然
着，把它放一边，然后先定成动电。动电好之后，多多不要多多，多多小名叫格格。打开之后呢，这个教程以前你可以看到说明装这种带框的，就是主要就是这里。